大家好，很开心，就是 CDP 本身在大量累积的数据当中，可以被运用在那个中经院还有台达基金会这边的使用报告当中，是非常荣幸的。所以 CDP 一直希望是能深化这样的一个数据应用，并创造它应该要有的影响力。所以这一直也是我们在推广的。那今天希望能够借此机会跟大家分享的是 CDP 从开始询问企业内部碳定价，跟那个碳定价市场在变动的这个趋势当中的一些连结。那从 CDP 的角度也了解到说企业就是国际企业是怎么把内部碳定价也是视为一个商业规划的工具。所以今天分享主要的内容会是在于 CDP 在于内部碳定价的一个角色接下来就是2021年，刚刚其实罗老师已经有非常详细的解说的这个碳定价的报告，可能会快速带过。那最后是2023年碳定价模组这边有变动的一些解析。那首先呢，可以看到就是 CDP 其实是世界上唯一一个追踪企业碳定价风险以及内部碳定价的一个全球数据库，所以它是累积每年大量大家提交的问卷。那在2014年呢，我们是有共同有创立的 Carbon Pricing Leadership Coalition， 那它主要是世界银行提出的一个倡议，汇集了政府私营部门、学术界以及民间社会的一些领导者，希望以扩大碳定价政策的这个目标，一起做合作与交流。那 CDP 在这当中的角色就会是一个主持 Coalition 内部一个工作小组的一个位置。那它因此也是催化了其中的一个金融部门的工作小组，也是希望能专注于 TCFD 跟碳定价之间的一个连结，去推动促进公司、投资者、政策制定者等之间的一个对话，以及采用有效的碳定价的一些政策。去不管是做低碳投资，还是刺激性的创新，支援碳定价，可能在明确纳入下一个全球气候协定的一个目标。所以在其中这当中，刚刚罗老师也在报告中有提到，我们开发了很多内部碳定价的相关指南。也是聚集希望说企业能够在内部碳定价，或是金融机构在使用内部碳定价的管理它的投融资排放的这个当中，能够有一个方向。那其中这个等一下会提到的就是这个 Carbon Pricing Corridor Initiative，也是符合这个 TCFD 它要求揭露进行气候情境分析的下一步的规划是要怎么去做。那等一下这个部分会在相关报告跟专业小组的产出会再详细说明。好，那首先这边看到的是CDP 首次发布的第一份报告，有关于碳定价的。那在2013年的12月，这份白皮书是详细介绍到了 S&P 500公司是如何使用内部碳定价作为业务规划以及策略的工具。那在这2013年，我们有发现到29家美国的公司在揭露已经有就是跟我们揭露说，它在业务规划当中已经有使用了内部碳定价。那等一下会看到台湾其实有2家在2013年早就开始了。那这个观察其中也是有发现使用内部碳定价的公司通常是排放量较高的，已经有关注了工业制造或是化石燃料的一些公司有做这样的应用。那其中就包括 ExxonMobil 它跟 BP 它都是估计在2030年达到每公吨$60的一个金额。那刚刚提到 BP 跟 Shell 他们是在2013年有使用$40。其中其他的例子也包括 Walmart， 它其实那时候是用影子价格，刚刚罗老师有提到，且它保密这样子，它是 privately disclosed， 它没有公开，但是它有表示到它这个价格是灵活设定，代表就是它也关注到未来可能有的碳定价趋势中的变动，会去说需要做到调整，所以它也是因这样而去规划的。那刚刚罗老师有提到的 Microsoft， 它就是 Internal Carbon Fee， 那这是$6到7美元这样的一个每年再去重新评估的这样一个计划。那这个2013年，同时 IMF 它的2011报告当中也有提到，就是每公吨其实是$25的价格作为基准给G20的一些国家做一个考量。
所以这个报告当中，我们就开始询问到说，为什么企业要使用碳定价呢？那价格又是怎么计算的？以及碳价格它会推动政策跟投资吗？或是这些价格对于投资者公司会有什么样的影响？这个是我们也是开始询问这些问题的一个时间点。好，那这边可以看到，就是白皮书出版后，也是碳定价开始深耕这个我们的问卷的一个时间点，有开始累积大量的数据。那这个其实已经刚刚有稍微看到有个成长，在2014年呢，就是刚刚提到 Carbon Pricing Leadership Coalition 有成立了，开始大家有陆续关注。那2015年亚太以及南非地区有导入内部碳定价的这个企业有看到大幅的增长。2016年的话，也受 TCFD 的影响，投资者有更加的关注，有对于内部碳定价的一些问题那2017年的话，我们就有发现25%的碳排放的辖区有实施那个碳定价的一些机制。18年的话，也就是我们根据于投资者的一些需求，开始有把那个内部碳定价这个模组在我们气候问卷当中独立的拿出来请企业做答复。那最后就是我们有在看到电力行业的产业，它是在于内部碳定价这边的占比是最高的，但是金融行业它是成长速度最快的，所以这边是一个简单的分析。这边看到的是18年开始。也是我们独立拉出这个碳定价模组的时候，开始收集这样的资讯，有看到亚太地区其实在内部碳定价成长是全地区当中最快的。那台湾这边也是从19年到2022年有成长差不多79%，所以是惊人的数字。所以我们 CDP 在亚太地区有一些推广的活动，线上有一些不同的论坛，大家也可以都有关注，因为亚洲这边的趋势，尤其是需求也是特别高，就是关于就是碳定价这边更加了解以及它未来的发展的一些内容跟信息。那这一页是提到，就是刚刚前面有稍微提到的 Carbon Pricing Corridor Initiative， 它叫做就是碳定价的一个走廊。那这个是什么呢？它是 CDP 在2017年也是召集了20个首席执行长或是高级领导人的一个小组。那这个研究小组它研究结果是确定以及形成了在2020年到2035年一个碳价格的范围的一个综合预测，就是这将就是希望能够引导就是污染最大的一些产业部门迈向一个低碳转型，提供一个轨迹。所以这边其实灰色阴影可以看到的就是它的所谓的走廊，那它就是定义为说涵盖在2020到2035年必要的一个价格水准，以便在2050年之前可以达到就是左边这边是以一个电力部门的产业为做参考，它如果要达到巴黎协定的目标，以及它有 map 上了这个蓝色曲线的是 IEA 跟那个 OECD 的2 degree scenario， 通过这个 corridor。CDP 会跟商业还有投资界的一些领导者合作，去看说能不能够用碳定价这个不确定性可以转化为一个风险情境，所以他做了这样的一个合作，就是希望促进碳定价可以纳入到投资分析啊、压力测试。那这也是就是 TCFD 投资者非常希望的，就是企业们把2 degree scenario 跟它的压力测试进行一个 mapping， 那这也是跟碳定价的一个结合。所以总结来说，它就是一个碳定价结合情境分析的一个工具可以做一个参考。那这边呢，就是也是提到我们模组 C11.1A 的部分，有导入了也是根据每年世界银行做的这个报告，尤其是今年已经增长到73 Carbon Pricing Initiative Implemented， 那这个部分它会导入到它的下拉选单，就是在问题答复当中，是不是有一些法规您已经要遵守，或是准备应该要遵守以及我们有个 Carbon Pricing Connect， 就是也在 CDP 官网上，它一个视觉化数据的方式有把这些数据呈现在一个比较 interactive 的一个方式。接下来，其实罗老师刚刚已经非常详细有说明了，就是有关于 CDP 2021年的碳定价报告，我就不详细说，我们这边可以先跳过。
后面这边就是到最后一个模组，也是刚刚提到的一些趋势当中，是怎么对应到 CDP 的问卷呢？那在2023年，C11是有关于碳定价的模组，它在变动当中，可以首先提到的就是CDP 与这个自愿碳市场的诚信委员会做合作。也是它里面的一个讨论成员之一，也就希望推广说一个碳权计划，在治理上面已经要确保这个额度的透明度、问责制，跟一些优化的整体品质的一个要求。所以我们就是跟着趋势会去做一个问卷的设计。那在问卷设计这边可以看到，就是大家应该很熟悉都要填写的一个模组问答。那有专案式的这个碳权模组做的变动，就是黄色区块是有变动的地方。然后后面内部碳定价也是投资者会希望知道有更多的资讯。那这些东西全部都是公开在我们官网上，就有兴趣细看的话，都可以上去看。那首先的变动，第一个是在于组织是不是有在报告期间内做了一个取消的动作。那之前2022年他问的其实是报告内是不是有购买或是这些专案性的信用额度。那为什么要取消这个资讯会很重要呢？它主要的目标是在于希望了解公司在使用的当中是不是有遵循最佳的best practice。那在计划这个发布的时候，是不是有考量到这个外加性，就是我们说的 additionality， 它的泄露 leakage 跟它的逆转风险，这3个比较关键的区块，也是今年模组有增加的。那在11.2A 的部分，它开始就是开放了很多新的栏位，希望能让投资者知道有更多的资讯。这些资讯就是包括说您取消碳权的年份细节啊，碳权专案计划的一些要求，它都会希望能够以这样的资讯去推出您所纳用的一个品质。这边就有点细，可是这边可以看到的模组就有包括您专案类型、专案细说的描述、取消的目的以及它的年份相关的资讯。这个部分的话，它在取消栏位当中也需要知道，就是刚刚提到的这3个层面，以及提供的背景说明，说为什么取消，在什么样的情境下会导致你做取消的动作。这个也是新增的，就在11.3A 的栏位模组，主要是想要知道更多您如何定这个碳定价，以及很重要的是它时间的变动，就是在于它的弹性，它是不是有在静态或是动态的价格，去应对可能明年您的揭露，或者是您自己本身内部上的商业策略的一个规划。最后一个就是刚刚提到的这些模组的变动，也是存在于很多国际趋势上面的一个需求。那首先呢，就是这个 The Core Carbon Principle 也是在今年3月的时候有出来，是个审核标准。那 CDP 也就是在问卷当中会需要去符合国际上的一个要求，以这个比较严谨的方式以及可靠的资讯，去获得一些更高的品质的信用额度。那右边也是就 CDP 在关注的，这当然就是Article 6.4这个部分也是持续有在做讨论。那目标就是希望有一个 best practice standard， 是一个国际一致性的一个 carbon market 的一个定义。那这个也是在模糊当中，大家都在找一个未来的方向。那总结来说呢，CDP 对于碳定价的一个定位，主要是向市场提供一个资讯，推动资本流向一些清洁科技，而不是化石燃料。为气候风险定价，以及气候能够更好的去规划低碳的一些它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工具。但是 CDP 也认为说它不是一个 silver bullet，它是需要与其他解决方案去结合，去做一个更有效的一个产出。所以在问卷当中，它也就是一个模组，那评分也是会整体看您其他模组上的表现。那内部碳定价也是也就是需要跟着这个减排活动并行去同时进行这样。那数据其实这么多年来的累积，也有看到说定价的公司将气候问卷纳入到那个商业策略，降低风险，这之间其实是有关联性。代表就是说，假如说通过设定 SBT。或是投资可再生能源的公司，其实它
也有碳定价。那这个 correlation 对我们来讲也是就是陆陆续续有在追踪的。那 CDP 主要提倡在全球上也是希望政府能够制定国际接轨的一个碳价格。那这至少是需要符合到这个 High Commission on Carbon Price 设定的一个水准，它就是在2030年是要每公吨50到100美元的这个目标，希望也是国际上能有一致的指标。好，那以上就是稍微有关于碳定价的一些分享，希望大家是感到蛮有趣的。